帶吉吉哥哥返鄉下，良辰吉日雙星長玩啦。手機關一刻都焦躁不安嗎？最最怕親這好天氣，及時換一種想法，想輕鬆想抽身想跟。我哋事不宜遲，有請我哋嘅周吉佩同埋張雨晨出場。世界以愛來連結你我他，一起四出探索，但你線上個人訊息超載 offline 更可察覺，個上的種種愛同很多同出走來，路遙但精彩。掌聲交俾佢哋，交俾張雨晨。